快上！小心！200斤一条的鱼，你们见过吗？今天带你们玩一个好玩的。河北有一个巨物坑，它这里面放了好多的大鱼，我来挑战一下。走，我们一起去问问老板，今天怎么收费？老板，今天怎么收费？1200多。1200多，这么贵？200斤都有。活鱼多少钱？活鱼有100的，有大标800的，几千、3000的，有500的、300都有。有标鱼？有。听说你这里有一条200斤的？有，必须有。那条200斤的，就是那个标鱼。标鱼3000啊？3000一条，一条上岸。对。今天我就来盘你，你觉得我弄得上来吗？那条鱼？我觉得你够呛，试试。骨头里全是肌肉。这就是。今天就盘你。好，走，盘它。条已经调好了啊。今天咱们越多越好，就他那条200斤的，看看是我把它带上来，还是他把我拽下水。马上就开始了，走，我们去准备。